介绍这台2014年 TDA， 这台2014年 TDA 是搭载1.6自然进气引擎，然后它是配合的CVT 无段变速的变速箱，所以它整体这样开起来，市区变速箱跟引擎的配合是觉得是挺不错的，感觉这样开起来是以省油为主。然后整体舒适性来讲的话，换挡因为是 CVT， 所以它显得是比较舒适的，比较不会有那么大的，基本上是没有顿挫感。对，然后来到车里内饰的话，就是它的仪表还是采用那种人光效果的，然后是有指针的，就是那种传统指针的那种表针模式这样。然后它中间有个基本的行车资讯，一个小液晶萤幕可以显示油量啊等等啊，油耗啊之类的，还有里程数一些的资讯可以在上面看到这样。它的中控都有配备一个音响主机式萤幕的状况这样，然后整体上开起来使用上是还算是舒适。好，来测试它的加速性能。变速箱是 CVT 的，配合这个引擎做换挡的时候，它换挡逻辑是蛮激进的，然后整体上是偏舒适啊，然后虽然没有跟性能车那样的比较加速这么的猛烈，但是超车也是相当不错的。我们今天介绍这台2014年 TDA 1.6 的前脸设计，它这边就是采用一个中网的一个跟它里上大 logo，然后整个延伸到旁边这边来，然后大灯是采用卤素一般的那种卤素灯泡，然后还有前雾灯的一个设计这样。它轮胎是采用1956016的一个尺寸，配上 TDA 这种小车做这种设计是蛮省油的，也是加速也是蛮有感觉的。然后我来看过来这边，它与前面叶子板一直拉伸这条线一直到后面这边来是算是蛮一体制的。然后我们再继续往后看下去的话，它这边也是呼应到后叶子板这边来。好，我们来到看后车厢的部分，后车厢一打开映入眼前就是一个很深广的一个设计空间，然后它后备箱里面打开底层是有放一个备胎的一个东西这样。它这个也是就是让车主如果轮胎有不方便有插到钉子的话，可以自己做那个更换这样，应急用啊，对啊。这边可以暂停吗？我们来介绍这颗2014年 TDA 1600自然进气引擎，它是自然进气直列四缸双凸轮轴设计，16气门，最大马力可以压榨出115匹，它是前轮驱动的一个变速模式，然后搭载是 CVT 无段变速箱。好，现在我们这台车里程是62168公里，我是降神汽车的冠城。如果喜欢这台车的话，欢迎来降神汽车找我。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欢迎订阅、点赞、加分享。实在就是 SUM。